现在雨越下越大，你要不要进我家店逛逛，顺便躲躲雨？好，走，给我吧，请进。 随便看看，有需要叫我。好。 谢谢。你有什么需要我帮你推荐的吗？好。你喜欢十一吗？这张专辑是十一发行的第一张专辑，曲风跟现在有很大的不同。嗯，而且他当时的创作背景也比较独特。只要不是十一，都可以。啊，你不喜欢十一啊？ 有没有带旁白的音乐？有啊，当然有啊。你最喜欢哪张？我最喜欢的专辑是这张。这张专辑的主打歌《命中注定》是男生唱歌，女生旁白，女生的声音特别的好听，和男生的旋律搭配在一起，简直就是神仙打架。命中注定。<laughs> 怎么？ 你不相信？任何事情都是有因果的，是原因决定了结果，是选择决定了今天的局面。我从来不相信命运。但是很多的事情它就是没有原因的呀。不可能。那你此时此刻出现在我家店是有原因的吗？当然。那这条街那么多家店，你偏偏出现在我们家店，不就是命中注定吗？ 我从公司回家的路线上一共有五家唱片店，而我平均最多每两个月会有一次想要买唱片或者听唱片的时候，就是说我每两个月有百分之二十的概率进一次这家唱片店。如果把时间拉长到两年，我就有百分之九十四的概率进一次这家唱片店。这没什么特别的，听懂了吗？我没听懂，而且没意思呀。但是我觉得你此时此刻出现在这里，这就是命中注定呀。 你为什么就一定要让我相信命中注定呢？你不开心的时候，你想到这些都是注定的，你不会觉得那么难过；但是你想到或许注定会有好的事情发生，你就会觉得很愉快啊！哼，你跟我来。 这样，我们数从这里经过的人，数到十之前，如果有一对情侣出现，你就要相信命中注定这件事儿，好吗？为什么要我给你打这个赌呢？因为如果你赢了的话，我就把这张唱片送给你。那我们开始吧。一，二。

可全世界都。 这张唱片，送给你吧。不用了，按你的说法，是我输了。啊。